Yuki 啊，这个经常在宫庙里面当志工哦，那你会想要刻九天玄女印吗？不会耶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，就是印章的话是每个神明它代表的一个很重要的信物。好，那每一张符令也好，或是每一张书文也好，上面盖的任何印件，一盖上去就代表我这个神明要负责喽。所以呢，你知道之前我们庙里面我们在办一些法会也好，或是我们有一些书文，有时候我们会想说啊，那就庙里面所有的印全部都拿来盖。反正神明都给他盖上去这样。啊，后来有一次神明就降价说不行。对，他说呢，就是比如说你对地府的，你就是只能盖地藏王印啊，或者是对上苍，你只能盖这个玉皇上帝印，表示说呢是这个神明负责来处理这场法会或是处理这个案件。你不能随便什么印全部都盖上去。因为天有天规啊，对啊，人间有法律。阴间也有阴律，这个是分得很清楚的。这样子啊，是是是。那我如果像我啦哈，我觉得哇，九天玄女像可以保护人，对不对？那我也去刻了一个这样印章。是。那这个印章，我比方说拿给廖老师来把那个神力灌进去吗？对对，可以啊。对对，当初我就是我还没。我补充一下，像譬如说这种道教里面他们的这些法器，通常会经过一些仪式。对。那些仪式是有时候是一些阵法，有时候是社教来祭拜，然后还有像那个廖老师所讲的，他们会去。负责去请神的人还要去念符咒，或者是说透过请神的仪式，那神尊降临之后，那有时候会附到鸡身上，然后那个鸡身他在画符令，也有这种情形。对，所以他那种法器的那个法力的那个赋予，并不是说随便乱来的。对，当然当然当然。所以我外靠挂招牌公刻印章那就可以使了。对，因为刻印章为专门的刻姓名印呐，专门刻姓名印。对，因为这个印章不便宜哦，姓名印呐，一万多块的很多啊，也有比较好的，好几万的也有。因为我像我观音殿要用的，我一定会用比较好的木材。什么是较好的木材？檀木吧，楠木嘛，楠木，檀香木，檀香木，黑檀木，黑檀木，黑檀木，或是有时候我会指定桃花木，因为我有一颗九天玄女娘娘的印章，就是桃花木所雕刻的，那个是专门，就是我那边不是很多，现在很多卡因啊，什么病都治不好那一类的来，我一定都会求九天玄女娘娘降临，然后贴符灵，贴符灵是施印。比如说我观世音菩萨也有好几颗印章，那有不同的印章里面不同的做法。所以观世音菩萨你也有印啊，对不对？有啊，都有啊，就很多颗。那请教一下这个陈老师，台湾有哪一些宫庙是拜九天玄女的？台湾有好几座，其实有拜九天玄女的地方还蛮不少的。那我这边讲两个比较有名的，就是九天玄女还蛮玄蛮灵验的事迹。第一间是在台中龙井的朝奉宫，那这一座宫庙呢，历史相当悠久，在道光元年的时候就建了。那它怎么会建起来的也很特别，就是有一个牧童啊，突然有一天在放牛羊的时候，看到沟渠之间有一个神像被水草卡住，那他也不知道这尊神像是谁丢的，那想说既然被水草卡住，那我就把水草清一清嘛，那让这个神像可以顺流而下，因为他不知道这尊神像是干嘛的，因为看起来只是一个木刻的东西，然后他把水草弄掉两三次哦，很奇怪，明明已经没有水草绑住这个神像了，结果这个神像还是在原地打转，并没有顺流而下，所以他就觉得好奇了，难道这尊神像想要长留此地吗？所以他后来就把它请起来之后呢，就把它带到后山山上，那自己呢就砌了一个，用石头砌了一个庙来去祭拜它。那这个牧童并不知道这尊神像是何方神圣，那不过呢，他在牧牛嘛，有时候牛只就会走失哦，那只要一走失，他到这尊神像这边祈求说能够能不能帮他找回来，过没多久
牛只就自动回来。那这样子几次之后呢，那后来其他村民也听到了，也知道这件事情，那就开始朝拜。那所以后来这边香火就慢慢兴盛起来，但是大家还是不知道这尊神明是何方神圣。结果有一次那鸡生起鸡，然后后来这尊神像的神明就透过鸡声告诉大家说，我乃九天玄女神尊是也。好，就一讲出来，九天玄女是呀，哎丢。那所以，那结果这样一讲出来之后，大家才知道，原来他们所拜的这尊无名神尊就是九天玄女。所以后来这个地方就香火更鼎盛了。台中哈朝奉宫是。那还有呢？还有另外一座呢，是苗栗仙山的协灵宫，协助的协，灵气的灵哈。那它这个宫会出现也是很特别，大概在民国三十年的时候，全台发生大疟疾。那当时医药非常不发达，所以灾情非常惨重，很多人都染了疟疾，然后无药可救。那就在这个时候呢，有个村民就接到九天玄女托梦，然后他说哈，你呢，你们现在呢，哈，得这些病啊，哈，一直都无法医治，不用担心。只要到苗栗仙山那边半山腰会有泉水出来，那个就是仙水，你们只要喝了它就可以治病。那这个村民醒来之后，这个梦境历历在目，他想说难道是真的吗？所以他就想说好吧，反正死马当活马医，我来去看看。结果他就一路到这个仙山的半山腰，就看到那边有泉水流出来，那但是他不知道是不是这一条啊，所以他就问当地人说，哎，那这个是仙水吗？结果大家说我们也不知道，就这几天突然流出来，哎，也就是在他做过梦境之后才流出来，那就代表说就是这个地方没错嘛。所以后来呢，他就告诉大家说，我接到九天玄女娘娘托梦，说这就是仙水，你们把它舀回家给家里人喝，得了疟疾就会不药而愈。结果大家听了之后，反正试试看嘛，所以真的就带回家去喝。结果大家回去喝了这个仙水之后，后来就真的病就好了。然后这件事情传出去之后呢，来取水的人越来越多，然后大家大排长龙啊，因为谁都想要喝一下仙水嘛。结果呢，因为太多人排队了，所以当地人就发起说，好，我们就盖一个遮风避雨的仙水亭好了。那这个仙水亭后来呢，也就成为协灵宫的前身，因为后来大家非常感念九天玄女娘娘的那个恩德，就大家一起出钱出力把那座庙盖起来，盖的地点就是取仙水的地方。哇，所以廖老师某种程度来讲，阿汉其实也是九天玄女的使者哦。对，有啊，我觉得间接性的他拍了这一个影片，我觉得凡事都有缘分。对对，250万人忽然好开始了解九天玄女。对对对，哇，那这个亮亮，你说有一次有学生来找你，脸色惨白，快挂了。那时候他还不是我的学生，然后那个时候他一来的时候，他来第一次，亮晶晶拿开了一张符令给他，叫他回去赏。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